很久很久以前，荷兰有个渔村叫马尔肯，那里开满了鲜花，人们的脸上也总洋溢着笑容。四舅老爷开着拖拉机在村东头卖冰棍儿，老少爷们们都去捧场。村里的人以打鱼为生，有时候也会养点马和羊。村子里的环境不错，引来了周围很多的游客，所以餐馆里的买卖都非常的好，卖点饮料汽水也比较挣钱，于是大家都比较富裕。大人们开始热衷于养花，这架古老的钢琴也被拿过来做临时的花盆。这个是二牛小时候穿过的牛仔裤。孩子们在童年里拼命地玩耍，小兔子也拥有了属于自己的话题，每家每户都有船，大家也都不攀比。门都打敞着，因为确实没有人偷东西。一天的时光